和帽子颜色的区别。现在我来跟你说哪些地方很独特。工地上安全帽确实分了几个色，这个东西小是小，但是作用了不得。天地甲方一般没得变化是白色，安全施工测量管理脑壳顶的是红色。市场最烦队长最辛苦，工人是黄色。电工每季包包到处转，代理是蓝色。就是在工地上，然后看着别人都可以说唱，我觉得我自己也可以把工地高级的这些事情，然后用说唱的方式表达出来。灵感其实都取决于工地，最终的这些不管是搞笑还是风格，都是源自于生活。我希望我自己这些经历能够让现在念书的朋友，然后有一个好的启发，然后好好的学。说到本事，学到知识，自己才会有能力。不想读